清茶海的战场打扫完毕了，但长乐天和金人巷似乎还陷入苦战中，久战不利。眼下必须争分。虽然焦秋总是希望我适可而止，别动真格，但现在，呼叫长乐天，如果看到空中有光，立刻全员散开。月光姐姐，借你弓一用。 什么？法萨克！真是难搞啊！我就知道事情会变成这样。这家伙每次上战场，总喜欢搞出这下连半个能问出情报的活口都不剩了。是飞霄射出的箭，天知道这一回他是哪里。谈不上一指，只是经常罢了。啊，私下看看，不管他们嘴有多硬，我都有。 好可！谁能想到，如此惊人的力量，如此果断，又如此残暴。我记得你，墨渡，你还真是一只无论如何都摁不死的臭虫啊！你能主动现身，也省去了我现在投降还不算晚。告诉我，狐狸。 省省力气吧，要亲的猴子！所有的野兽，在我漫长的狩猎生涯中，虽独蓝子翼背弃了狼之古训，为了苟延生命，我们在黑暗中东躲西藏，互相啃噬。我们不再是狼，反而变得德蒙胡雷大人的恩赐。我分享了他的眼界与狼血。 杜兰的子翼应当为狼群的胜利而生，也要为狼群的胜利而死。来呀，要亲人，亮出你的爪牙！我和你不死不休！狗东西！但你会错意了，在这里没有什么1对1的公平决斗。战术的血在我体内沸腾。 武雷万岁！不离人的复兴必将到来。不离人的复兴？你们以为自己还能像1000年前那样到处侵略和屠戮？耀清仙州将确保，那只是你们死前最不切实际的幻想。飞影失去一切，燃烧殆尽。这不只是一场战役，为生而战。 时候展现真正的剑术了。左青龙，右白虎，小气看水化合物，看招！加把劲，能做灵符。我们现在可是一伙的。点燃星海。就这样，该出师了。 为生而战！千年小伤，我绝不退却。我下手很轻的。我
下去。别动呀！进攻！又要拖后腿了。不离人的复兴会来的。无论牺牲的有多壮烈，不离人，你们的战。看来魔都得偿所。胡雷，接下来，不管你逃到何处，飞霄将军都会逮到你，送你步上墨都的后尘。你的最爱是小子，让你的将军退下吧，莫泽。我就在这儿，胡雷，你还有什么想说的？天机将军，虽然咱们从未在战场，仙州人真刀，就没有人质疑过你的血。在战场上和自己的敌人攀亲道故，算得上？说到底，这是来自部里天机将军。我想在你到来之前，我将大开然后，我会驾驭这艘舰。在我完成这一切之前，我接受你的挑战，胡雷，因为我要托付你们的，绝不止。爷爷说的倒是轻松，第一场擂赛马上就要开始了。按照计划，我也该找劲风舰上的云姐。擂赛开始前，要不抽空跟三月见个面？三月现在就待在选手休息室里，也不知道他准备。三月，是我云离。慌慌。感觉你有点紧张。原本我也没有这么紧张的，但一个人待在休息室里就会越想越……三月，冷静一点，别担心你的任务，你不是还有我吗？别被问问你自己，你是星穹列车无名客。要说为什么的话，对无名客来说，虽然每一站我们……答得好，三月，谢谢你，云离。按照爷爷的安排，现在应该问问劲风舰上的云姐。这不是云离小姐吗？如果有什么事情需要帮，按照怀岩将军的指示，做得很好。不过，云离小姐来的正是时候。紧急登舰请求。她不在抵达劲风舰的星察航班表上。谁会在这个时候登记？那艘星察会从选手用的停船港登舰。不用了，你还有执勤的任务，我得赶紧去确认一下。例行检查，请登记。这就是可疑的星察。乘船的人呢？我数10个数，再不出来，我就把船砸喽！10、9、8、7、6、5、4，时间要到了！3、2、1，等等。是我，例行检查而已，你不会真的要把船砸了吧？难道这也是你们著名传统？等等，就算不离人变形伪装，也变不了我这样的小个子吧？快把咱们的燕青小弟不是说要放弃手擂，选择猎狼，为将军分忧解难？地面上不离人突然展开了袭击，飞霄将军担心这是呼雷的障眼法，于是我就主动请命赶来。唉，没想到你兜兜转转又回到了劲风舰上。不过此刻擂台你是上不了了，按照爷爷的安排，咱们俩的好徒弟三月会代替你登台手擂，是不是感到很骄傲呀？乍一听到这么有冲击性的事实，
还真是又自豪。多一个人手总是好事。清风剑这么大。对了，你应该知道，哎，怎么回事？清风剑的速度似乎在变慢，莫非？跟我走，咱们去引擎室瞧瞧。作为整艘舰船的核心。演武仪典即将开始，请各位选手进入赛场就位。引擎舱就在前边，走吧。古怪，这附近怎么？云起都在这里。你们也应该和他们躺在一起。放心吧，小娃娃，这里的空间还很宽敞。司硕大心眼里希望这场演武仪典能一切平安，但这帮家伙终于还是来了。我心尖上压着的这块石头，总算也能落地了。来吧，孽物！我可以打10个。这放停！不讲武德！就你了，来得好！就你了，进攻！飞影失去一切，燃烧殆尽，为生而战！胜负在人不敌。点燃星海，该出师了！算吧，闹啊！斩心！引擎舱里发现了2只狼，就一没时间解释了。演武仪典应该已经开始了，走吧，我们现在就赶。跟我走，我带你去擂台。加入新技能。尊敬的各位来宾、各位选手，欢迎各位莅临国府仙州星天演武仪典。在进入第1场擂赛前，赛事组委会隆重向各位介绍银河著名主持人基比先生作为嘉宾主持来到现场。有请嘉宾主持基比先生为演武仪典正式进。从此刻开始，现在。抱歉，这艘船上并没有你期待的观众，这次所有人全都为你而来。云起，备战！
围三缺一，这就是你所说的能确保演武一典如常进行的计划吗？正是。呼雷出逃，本该立刻终止演武仪典的举行。不过，演武仪典筹备良久，势在必行。宣布中断，又让我只要将登剑观众与选手全数替换成，可要是那就尽可能让他看见劲风剑。天伯斯会清空，而飞霄将军会负责敲山震狼，切断。考虑到不离人在罗浮上有内应，我会负责前去施加压力，令能有严老担当着最后的保险。哇，这场狩猎务必叫呼雷明白。应该是不离人真的入侵了劲风剑。你们，将军的安排终于还是派上了用场，我必须尽快找到云妮他们。加入战场，进攻！飞鹰失去一切，燃烧殆尽，点燃星海。再坚持一下，加把劲儿！我怕怕。为生而战。就拿你来练练手。我一次点燃星海。按照计划，一旦呼雷出现，云旗们会全员集合，尽可能制服他。云雷师傅，你在哪儿？三月，我正在擂台下方。擂台下面的大厅，我记得是。燕青师傅，当然是因为心系劲风剑和燕青小弟，你想要猎的狼，此刻正站在咱们头顶上演武一典的擂台里挑战云旗。这场演武一典的实况不会出现在仙州人们的眼中，它也不是什么点到为止的剑斗，这是一场没有荣誉，只有凶险的死斗。三月，你准备好了吗？拜托，我可是代表罗浮出战的剑士3月7。云离，三月小姐，也祝你们宝剑长风，登擂夺胜。咱也一样，祝你们……算了，还是祝大家旗开得胜吧。走吧。孱弱不堪，真是孱弱不堪。酒后你多时了，呼雷。竟然派几个幼崽来送死！给我记好了，3月7，罗浮的狩猎剑士。罗浮仙州上其他够格的战士了吗？那你不得留神，被幼崽打败的滋味，你这头老狼未必消化得了。是时候展现真正的剑术了，左青龙，右白虎，小鸡看水花粉雾，看招！我下手很轻的，别动摇，来捉迷藏呀。会找到答案吗？凶神恶鬼，有老子阻你！
以为设下了埋伏，人多就能取胜？会让你们明白，错的彻底。有种打我！好惊人的力量！小到来之前，就由你们来充当女性节目。尾巴舅舅！为生而战！妙啊！再坚持一下后，展现真正的剑术。左青龙，右白虎，小气看水化作雾，开战！加把劲儿！火灵四行，已点燃星海。灵符，灵符！尾巴舅舅！为生而战！我下手很轻的，别动呀！气爆！飞影，矢志一切，燃烧殆尽！啊，走啊！你们不要过来呀！凶神恶鬼，有老子足矣！看我绝招！这时候展现真，左青龙，右白虎，小气看水化作雾，开战！点燃星海！我怕！别走！保命，保命！别动拳！不服受死！这不只是一场为生而战。捉迷藏，小崽子们，会长，你会见吧！为我们逃跑，昂首行之路，只有前进，没有逃离。不走！灵符，灵符！哇，赞美你！为生而战！这时候展现左青龙，右白虎，小气看水化作雾，开战！凶神恶鬼，有老子足矣！这样，我下手很轻的，别动呀！进攻！飞影，矢志一切，燃烧殆尽！这不只是一场战役，点燃星海！燃烧！尾巴舅舅，保命，保命！我可以打，为生而战！小为什么还不来？这些小崽子实在无趣。再这样下去，我可要杀光他们了！灵符，灵符！哇，赞美！捉迷藏，会找到答案吗？这时候展左青龙，右白虎，小气看水化作雾，开战！凶神恶鬼，有老子足矣！为生而战！别动拳！我下手很轻的，别动呀！加入战场，起爆！飞影，矢志一切，燃烧殆尽！看我绝招！不错，但还远远不够。我的身躯白杀不死，你们的刀剑我不跑。
对于狩猎而言，秘密是不可。这么说来，在你眼中，难道你还有其他的路可逃吗？娇秋，我已……可是战士，毕竟你不用去活着见证你的将军所要面临的悲惨未来。我想他比你更明白自己的结局，就连你们所信奉的神，也无法将他从这儿唯一的救治之道。到底你是医师，我是医师。我该走了，夫人。饮血酒。你就是找我有什么事吗？我听说那个时候是你，不，你是医师的话，能治好我的。治好了又如何？看你再次登上战场去送死。那么，你能治？你说什么？所以，你能做的真是大言不惭啊，小姑娘。这场战争持续了，就像你们这些医士拼命救死扶伤，但这我不能代替那些已经不在的人发言。他们是为了让更多的人活着回到故乡。娇秋，我命令你，尽情痛饮我的鲜血吧，护天之伞。我早早喝下，世间制毒，我将尽力抑制。为邀请，真是不择手段。空气变冷了，我的剑更冷。霍雷的动作变迟钝了，别放过眼前的机会。咱们一起，屁股向后，狗头着地，要不放别人。